女孩和男朋友室友发生关系，只是为了报复她，没想到事后却怀孕了。面对学校主任严厉地询问，方回不肯说出孩子的父亲是谁。围观的陈寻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和方回竟然能走到今天这一步。两人本是高中同学，方回转校过来第一天，陈寻就注意到了他，因为他沉默寡言，陈寻就十分好奇，于是想方设法让方回和自己说话，故意在本上不留名，为难发作业的方回。但方回还是没开口说话，倒是小团伙里的佳墨主动去叫他一起过来吃午餐，但是内向的方回没有融入欢乐的氛围里，只是自己一个人低头默默吃着饭。陈寻便紧紧盯着他，然后在第二天推荐方回担任宣传委员，负责出班级的黑板报。这下方回终于和陈寻说话了。这板报我出不了。陈寻还没来得及说什么，他就跑走了。但是在放学后，陈寻回到教室拿作业本，才发觉方回正默默地出着板报。少女有纤细的小腿，还有娟秀的面庞，在黄昏温暖的柔光里，让人很轻易地就陷落了下去。陈寻忘记回到教室的目的，他能确定自己喜欢上了方回，同样喜欢上方回的还有性格内敛的乔然。他也忍不住和方回多说一些话。他了解方回喜欢紫丁香。当来到教室的时候，黑板上张扬地写着五个大字：方回喜欢陈寻。生气的乔然三两下擦掉了黑板，而内向的方回只能回到座位，趴到桌上哭了起来。乔然和陈寻开始明争暗抢，生气一试上方回因为低血糖晕倒，两人连忙争抢着把他背到医务室。等方回渐渐醒过来，乔然就连忙去买吃的，而得以独处的陈寻就和方回道歉，说下次在黑板上写陈寻喜欢方回，然后他趁机和方回告白，问他到底喜不喜欢自己。你只要回答我是还是不是。陈寻紧紧逼问着他，方回却只能害羞地沉默着。这时候医生询问方回的名字，你是叫方回吗？而陈寻就在他面前问，是方回确实喜欢上了大胆的陈寻，于是借机说出了自己的心意。是。那一刻陈寻的世界都明亮起来，而姗姗来迟的乔然还不明就里，他们确定了彼此的想法，于是彼此之间充斥着不一样的氛围。他们会默契的在课间约好出去操场上散步，然后穿梭在校园清脆的绿植里。因为方回的加入，四人行变成五人行，他们的关系也一目了然。赵烨明恋着佳墨，乔然暗恋着方回，而方回和陈寻彼此喜欢。这天五人一起去溜冰，没想到不会滑冰的方回不小心撞到一个混混，而混混认识方回，因为方回在原来的学校时，这群混混就经常去校门口堵他，还宣称方回是自己的女友，每天缠着他。有一天方回被另一党人劫财，混混们就冲上去英雄救美，没想到老大被一砖头拍去了另一个世界，于是混混强迫方回每天带小白花，就当是给大哥带孝。方回就是因为这件事才转学的，现在冤家路窄，混混大骂方回下贱，陈寻气不过直接和他打起来，一场混乱的斗殴就开始了。但方回站在人群中间，因为过去的事他害怕这样的场面，于是就大喊了一句，这就意味他默认了两人的恋爱关系，其他人都惊呆了。开心的陈寻听到这句话打得更起劲，事后知道真相的陈寻只觉得心疼他，他想一直保护方回不受欺负，于是死皮赖脸地跟在方回身后。最后跨年倒计时的时候，他鼓起勇气去吻到了方回，虽然两人确定了关系，但小团体还是和以前一样要好，只不过一直单恋佳墨的赵烨知道了佳墨喜欢一个叫苏凯的男生，那个人在滑冰的斗殴现场大杀四方，一下子俘获了林佳墨的芳心。赵烨经此一事得出总结，男人最重要就是姿势。那之后佳墨对苏凯的爱一发不可收拾，常常去看他打篮球，然后给苏凯送饮料，收集 SK 开头的钱，做一些十分幼稚且自我感动的事。但是面对佳墨的追求，苏凯没有给出明确的回答，而暗恋着方回的乔然写了一篇关于丁香花的作文，而且还得到了新概念作文奖。乔然在课堂上念这篇课文，只有他和方回知道，这一篇作文里写的女孩就是方回，因为乔然送的那朵五瓣丁香现在还夹在方回的书本里。乔然的作文也念到尾声，我喜欢丁香，白色的、紫色的都喜欢，我喜欢他，是我的，不是我的，都喜欢。这就是他对方回的爱，连告白也是保持着分寸和礼貌的。但方回和陈寻陷入恋爱，陈寻一心要给方回写一首歌，他们没想到谈恋爱的事很快被家长知道，他们不得不开始避嫌，不能一起吃饭，不能在课间说话。而陈寻唯一能做的就是继续反穿校服告诉方回自己的心一直没有变，因为目睹了佳墨被苏凯拒绝。作为新时代的年轻人，平时不要总想着这些事情，应该要多读书，多看报，少吃零食，多睡觉。心里不是滋味的赵烨在打球的时候就不要命的壮大，没想到却把自己弄骨折了。不过因为这个伤，他得到佳墨的关心，而且托他的福，方回又能和他们聚在一起了。但是现在方回爸爸管得很严，这场篮球赛本该去给陈寻加油的，但是一放学他就被爸爸接走了。陈寻得知后十分失落，他多想方回能在现场看自己投出那一个帅气的三分球。陈寻不知道的是，被接走的方回勇敢地跳下了自行车，然后一路往学校里跑。当他跑回比赛现场的时候，
正赶上陈寻投进决定胜负的那个三分球。可是在一片簇拥和欢呼声里，方回的声音被淹没了，陈寻也没有发觉他。这件事很快就过去了，因为他们很快升入高三，到了开始埋头学习的阶段，每天他们都学到深夜才肯回家，照了毕业照就预示高考已经不远了。离开校园前，他们还在树上刻字，希望能永远不分开。高考前，陈寻保证会和方回考上同一所大学。本来考试有条不紊地进行着，但是方回因为紧张做错了一道大题，他害怕没办法和陈寻上同一所大学，但陈寻只是让他接下来几科好好考，考完试后大家一起去 KTV 唱歌。因为没有考好，方回喝醉了，乔然赶去照顾他。一直默默守护的乔然第一次问方回，如果当年黑板上并排写着咱俩的名字，你会喜欢我吗？可是方回没有回答，乔然自然也就懂了，他从来不想让方回为难，于是提出想抱一抱方回，但最终还是没能如愿。方回跑到了陈寻面前，紧紧抱住他。我们会一直在一起吗？会。会结婚吗？会啊。会有小孩吗？会。大好了，我还会像现在这样手牵手吗？会。陈寻说会的时候，是真的相信他们会永远在一起。很快高考成绩放榜，乔然提前被爱丁堡大学录取，他远赴英国求学，加莫如愿和苏凯成为校友，照夜高考落榜，开始在加莫的学校门口做生意。而陈寻和方回顺利去了同一个大学，但是帅气又会弹吉他的陈寻在军训的时候就斩获了无数少女的青睐，方回只能沉默地坐在人群里。不过一开始陈寻会去接方回下课，告诉其他女孩她是自己的女朋友。可到了相对自由的大学里，陈寻开始忙碌起来，循规蹈矩的方回不愿意陪他一起逃课。这时他们之间出现了第三个人，这个女孩叫沈小棠，她也会玩吉他，同时和陈寻一样大胆奔放。从那时候开始，陈寻和方回之间就不一样了，因为他认为方回是栖息的陆地，沈小棠是能和自己一起高飞的鸟。但那时候事情还没失控，宿舍里一个叫矿强的人渣每天高谈阔论自己睡到的女孩，还熟门熟路把方形的东西丢给陈寻。青涩的陈寻不愿意收，但在大家的嘲笑声中还是放进了口袋。没想到约会的时候被方回发觉，他立马丢进嘴里，说是草莓味的口香糖。方回没有拆穿他，只是答应生日那天会一直和陈寻待在一起。方回是淡雅的丁香，那沈小棠就是热烈的红玫瑰，他会在凌晨打电话叫醒陈寻，然后两人一起去看升国旗。陈寻已经越来越没有边界感，好不容易能上同一堂课他却没来，方回只能一个人上课，一个人提很重的东西，甚照夜邻家莫聚会陈寻也没有来。对于这些男朋友本该出席但却缺席的时刻，方回都说是因为陈寻和自己课表不一样。直到这天看见他和沈小棠在一起吃饭，方回才知道他不是真的忙。而到了晚上，陈寻和沈小棠还混在一起，他没接到方回的电话，等再打过去的时候，着急的方回不小心摔下楼梯，他摔伤了脚踝。在他生日的时候，只有远在英国的乔然和方回聊天，问他过得好不好，方回只回了一个字，但乔然知道他一定过得不好。而狂欢回去的陈寻睡到第二天大中午，他才想起来方回的生日，见到方回受伤的脚，还问他为什么受伤不告诉自己，而方回一言不发从他身边离开了。陈寻追着上去给他道歉，他的解释还是自己忙，可是方回只觉得很讽刺。他告诉陈寻，如果有一天你喜欢上别人，你一定要告诉我，我绝对不会缠着你的，但你一定要跟我说。说完方回转身离开了，陈寻没有追上来。心情不好的陈寻又来到经常弹吉他的地方，沈小棠在这里，弹完吉他后沈小棠亲了他一口，而陈寻没有推开。晚会的时候，陈寻的歌终于写好了，和他一起演唱的是沈小棠。方回坐在观众席听着报幕员介绍，最后在他们上台之前离开了。他拨通陈寻的电话，问他是不是喜欢上了沈小棠。陈寻犹豫了，他望着沈小棠的身影很久，然后说，我不知道。这对方回来说已经是很明确的答案了。那一天方回和陈寻分手，他走进纷纷扬扬的大学里，然后找到高考毕业时刻在树上的字。他记得陈寻说，我发誓我们会永远在一起。而现在的陈寻却陪在另一个女孩身边。方回去陈寻的寝室还他的书，但却从矿强口中得知陈寻在学校外边租房子了。方回来到那个地方，看见陈寻和沈小棠一起走进了出租屋里，他没有跟上去，只是静静地在原地站了很久，直到天快亮了才离开。而佳默被苏凯拒绝后一直和赵烨在一起，不过这只是赵烨单方面的想法。这天遇到苏凯带女朋友来照顾生意，伤心的佳默立马离开了，他们的关系开始变得支离破碎。后来因为乔然回国，大家又聚在一起，赵烨还是不要脸一口一个媳妇的叫着佳默，但是没想到佳默严肃地表示自己没答应，这下谁脸上都不好看，每个人各怀心事，最后赵烨还是妥协了。我不是你男朋友，咱们就是好朋友，好朋友之间分什么手拿什么分手啊？谁跟谁分手？但方回说，我们分手。大家都愣住了。那天方回喝了很多酒，他卑微地祈求陈寻不要离开自己，但是陈寻的心已经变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乔然看不下去他这样对方回，于是便起身去揍了他。赵烨和佳默连忙上前拉架，他们原本轰轰烈烈的青春现在变得支离破碎。你让他们活该，我
娃活该，你也活该，我们都他妈活该。最后他们沉默地站在路口，他们都知道今天分开之后再也回不去了。陈寻把高考放弃最后一道大题的事说给方回听，他想证明为方回努力过，可是也是他自己辜负了这份努力。也许是出于报复，心灰意冷的方回将第一次给了那个人渣矿强。得意的矿强回到寝室后开始大肆宣扬这件事，陈寻听到后将他狠狠揍了一顿，然后冒着大雨来找方回。他没想到方回竟然会这样糟蹋自己，他不明白互不喜欢的人怎么可以做相爱才能做的事。可是方回说，我爱你，但你可以跟我做爱。陈寻沉默了，而更坏的消息是方回怀孕了。在系主任盘问的时候，他不愿意说出孩子的父亲是谁的。围观人群里的陈寻自告奋勇，我的，这孩子是我的。因为这句话他收获了沈小棠的一巴掌，他们之间也算吹了。陈寻陪着方回留在医院做手术，没有麻药的方回疼到走不动了，他忍着痛把课本还给陈寻，这是他们的最后一个拥抱。那之后方回便去了法国念书，多年后因为赵烨的婚礼，大家纷纷赶回来聚在一起。现在赵烨已经事业有成，不过结婚对象不是林佳默，佳默现在是一个时尚杂志的主编。在这里他还遇到了当初的白月光苏凯，不过苏凯还是个市侩的小推销员。用赵烨的话来说，要是当初知道苏凯这德行，林佳默也犯不着干那么多傻事。不过事隔今年，这些不过是一笑而过的玩笑话。最终婚礼结束，方回也没有来到现场。婚礼上负责摄像的女孩听完了他们五个人的故事，最后她问陈寻向对方回说什么。陈寻说，方回，好久不见。回到家后播放婚礼记录的 VCR， 看到一半才知道那个录制 VCR 的人是方回的妹妹。而穿着一袭红裙的方回站在塞纳河边，她想对陈寻说的话早在十年前就写在了那本书里。她从来没后悔爱上陈寻，不过只是败给了现实而已。在我们的青春中总会出现那么一个人，他让我们体会到第一次心动。或许后来的我们见过太多的世面，我们发现了更好的选择，但就算走出去再远，我们也一定会记得第一次心动的感觉，第一次心动的场景。这也许就是初恋的意义。